到目前为止赫尔墨兹海峡这一场冲突呢，最后集中到了这个海峡狭隘的出口，那么全世界都在关注。表面上看呢，是美国和以色列施加压力，伊朗报复，然后油轮受困了，就是到底谁是赢家？我现在其实没有谁是赢家的结论。刚才我在聊天室里留了一句话，就是说现在判断伊朗情势呢，还时间为时过早，很多事情还在进一步的延伸。但是呢，台湾已经出现了一个很奇怪的说法，有台湾媒体借外国人的笔来表示说中共是最大赢家。那么这个说法可信吗？那么我们要是再往深层一看的话，伊朗冲突以来美国并没有乘胜追击一拳打垮伊朗。伊朗冲突中共是赢家吗？最近台湾有媒体上出来一个很奇谈怪论，说伊朗冲突里头中共的角色这个是一个赢家。那这篇报道呢，很明显是为中共帮腔，但是帮得太烂了。我在上一次节目里讲过，中共明明是在伊朗惨败，现在却被这个媒体说成是伊朗冲突的最大受益者。那么我先来简单说一下台湾媒体介绍的这一番奇谈怪论是什么，然后再介绍一下我调查到的真实的原始内容是什么。那本来呢，这种荒唐论调根本就不是这个台湾这家媒体所说的某个原作者讲的，原作者是在南亚的一个小国，他写的英文文章里头，台湾其实没人会注意到，但是既然有台湾的媒体编造了这番奇谈怪论，那么这样的话呢，这个荒唐的说法在台湾就扩散了。台湾媒体说我刚才提到的这个说中共是最大赢家的这个说法，来自于一个斯里兰卡的文化人。台湾可能知道斯里兰卡位置的人也不是很多那确实是南亚的一个很小的国家，印度的东南方一个小岛国斯里兰卡。这个人叫佩雷拉。据说这个斯里兰卡人有这样的说法，说美国与以色列攻打伊朗，伊朗为了报复而封锁赫尔墨兹海峡，最大赢家是中国，因为中国毫无损伤，没有派军舰前往赫尔墨兹海峡，却在每个层面都获得了胜利。然后台湾的媒体还这样讲，他原话是说，共军原本可能需要10年的间谍活动才能取得的各项电战数据，一下子都在伊朗拿到了。台湾的媒体在刊登这个所谓的斯里兰卡人的讲法的时候，特地介绍说，这个人是国际知名的分析师。真的是这样吗？我们先来追踪一下这个台湾媒体所讲的所谓的国际知名分析师这个斯里兰卡人在他自己的社交媒体上是这样讲自己的，他说他是作家和怪人。那么这个人有没有受过教育，比较好的教育呢？他的教育背景我用谷歌 AI 找不出来，查不到，很可能他只是在他的母国斯里兰卡念过书而已。那么至于说他是不是国际知名的分析师呢？维基百科上是没有关于这个人的介绍的。然后我用谷歌 AI 帮我查，才知道这个人最早在斯里兰卡的职业是品尝茶叶。然后呢，他去年在澳大利亚注册了一个一人出版社。这个事情在国外的人都知道，注册一个出版社，一家小公司，在美国也好，在很多国家都是非常容易的，几十美金就办定了。那么这个斯里兰卡人在澳大利亚注册的一个一人出版社呢，只出他自己写的东西。好像这个人现在还在斯里兰卡，主要是在 FB 和这个推特上写点文字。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台湾的媒体报道的这种奇谈怪论，好像中共在伊朗冲突中占了大便宜，到底是胡扯呢，还是哪怕有一点点的道理？还有就这番说法到底是原作者写的呀，还是被台湾的媒体编造的？那中共在伊朗冲突当中占到便宜了吗？其实答案非常简单，中共假如能够有效地获得美国的电战数据，那么中共为伊朗提供这个防空监测和指挥系统，遭到美军袭击的时候怎么会一次就被打瘫呢？所以最后呢，这把火还烧到北京去了，引起中共高层对军工研发带头人的种种怀疑。这些我在上个星期节目中详细介绍过了。结论很简单，
也是无可辩驳的，那就是中共的空中防御能力彻底失败，以至于连北京对中共首都的防空能力都产生怀疑了，自己害怕了。这个叫做最大赢家吗？那么我接下来要讲，我发现我读了这个所谓这个国际知名分析人士的这个斯里兰卡人写的几篇英文文章，我发现这个人根本就不懂军事，他也没有写过什么军事部分的分析。那么这一番在台湾媒体上出现的冒充这个斯里兰卡人的言论的说法，他的写作者，我讲的写作者首先这个写作者不是斯里兰卡人，是台湾的媒体人。那么这个台湾的媒体人呢，其实也不了解在伊朗发生的实况，所以呢，为中共洗地就洗得太离谱了。然后我查了中国的媒体，好像中国大陆也没有媒体讲说伊朗冲突当中最大赢家是中国，就是说中国自己都不敢讲，只有台湾有媒体在讲。那我查了这个斯里兰卡人今年3月份写的几篇英文的文章，因为伊朗的战事是2月28号发生的，那么所以他的文章只可能是今年3月写的，到现在3月还没结束。他所有写过的文章我都看了一遍，这些文章里有肉麻拍中共马屁的。那么这个人呢，并没有写下任何关于中共在伊朗的冲突当中成功获取电战数据的相关文字，所以这个斯里兰卡人所写文章的内容没办法编译出来台湾媒体报道的那些文字。那么我就想查一下说，为什么台湾媒体会有这样的内容？既然这个斯里兰卡人没写过，台湾的媒体人怎么会编出来的？然后我用 AI 去查，最后结论是 AI 给出的结论是，台湾的媒体上用这个斯里兰卡人的名义写的消息，并没有直接对应的单一英文原文的出处，而更像是中文作者对近期国际军事动态的综合性评论或者选编，而并非是某篇英文文章的翻译。所以呢，关于中共在伊朗冲突当中是赢家，目前只有台湾有媒体在这样讲，这样的讲法完全没有根据的。那么回到伊朗对霍尔木兹海峡的控制，它现在不是无差别开放，而是选择性放行，同时要强行的征收通行税。据说伊朗正在设法通过一个法律，以后要把进入霍尔木兹海峡的外国船只全部要交高额的费用。那么也有说法说呢，说凡是中国的船只伊朗一概放行，因为中共是伊朗的后台。那么其他的国家的船只呢就不一定安全了。所以现在是霍尔木兹海峡吸引了全世界的目光。那么中国的船只在霍尔木兹海峡是赢家吗？其实不是。我下面告诉大家真相。华尔街日报3月28号报道，伊朗对霍尔木兹海峡的海上封锁行动，主要他说是针对支持以色列和美国的国家，但是3月27号有2艘隶属于中国国有企业的集装箱船想试图穿越霍尔木兹海峡进入波斯湾，但是突然这2艘船，中国船掉头折返，不敢往前走了。那么很显然，这2艘中国船是接到了伊朗方面的警告，不得不停止航行，掉头呢改航其他的国家去。那这2艘中国船不是中国的民营企业的，而是名正言顺的中国的注册的，属于中国国有最大的国有海洋运输公司，叫做中国远洋海运集团。这2艘船都是这家集团的，等于是中国政府的企业下属的运输船队。那照道理伊朗应该不会拦截的，对吧？但事实上，这2艘中国船也同样被伊朗阻止进入霍尔木兹海峡，跟其他国家船一样。你总不能说中共也是支持以色列和美国吧？中共明明在帮伊朗对付以色列和美国，但是伊朗照样拦截中共的船只，那为什么呢？我猜测有几种可能一种就是中国船运的不是给伊朗的货物，而是给波斯湾西南沿岸的其他阿拉伯国家的，所以伊朗很妒忌，就把船拦住了。那另外一种可能是伊朗控制海峡的革命卫队试图通过向公海上的
外国船只征收额外的通行费，可能是每通行一次要几百万美金。但这2艘中国船是不是没交钱我就不知道了，反正他们就是走不过去。那还有第3种可能，伊朗现在非常激进的这个革命卫队对中共坐视不救坐视伊朗挨打是非常不满的，所以他们会不会拿中国的货船出气，这可能性也是有的。那不管怎么讲，现在我们会看到通往波斯湾的霍尔木兹海峡已经被伊朗的革命卫队当作敲诈勒索的地方，不留下高额的买路钱就不要想通行。那其他国家的船是这样，中共的船也一样被敲诈。那如果说中共是伊朗长期以来支持者，伊朗的绝大部分石油都卖给中国，那伊朗的军用装备很大一部分也靠中国支援，那现在我们看到伊朗的革命卫队正在拿中国的船只开刀。为什么？因为伊朗的革命卫队穷疯了，他现在敲诈不分敌友，一律下手，所以中共现在也成了敲诈对象了。我不知道台湾的报道中共这个是这次波斯湾伊朗冲突的最大赢家的这家媒体他是不是报道我今天讲的这个消息因为那是直接打脸的。